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给大家带来海底小纵队的修理站套装。我们有皮医生，皮医生戴着一顶安全帽。我们还有小萝卜。我们还有巴克队长，我们还有3辆修理车。我们让巴克队长驾驶这辆修理车。这辆修理车有2段长的机械臂，机械臂可以自由伸缩。机械臂还吊着一个小篮子。这是皮医生的章鱼修理车，上面也有一条自由伸缩的机械臂。机械臂上面有一个大齿轮，转动起来可以锯开坚硬的东西。我们让皮医生驾驶章鱼修理车。最后我们还有一辆大钳子修理车。大钳子可以自由伸缩。修理车还有一个大铲子。我们让小萝卜驾驶这辆修理车。巴克队长，门口有一些小石头，你去清理一下吧。好的，我马上就去。皮医生，你能帮我锯开这个冰块吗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我们打开冰块看看里面有什么呢？原来冰块里面有一只凯蒂猫。小萝卜，后面有一块大石头，你去把它搬走吧。好的，
交给我吧。